弟兄姐妹们平安，我们今天要为各位查考的经文是在箴言的第三章第一到第五节，题目是不可使慈爱诚实离开你。箴言第三章第一节，我儿不要忘记我的法则，你心要谨守我的诫命，因为他必将长久的日子、生命的年数和平安加给你。不可使慈爱诚实离开你，要系在你的颈项上，刻在你的心板上。这样，你必在神和世人眼前蒙恩，有聪明。你要专心仰赖耶和华，不可倚靠自己的聪明。在这里，箴言的作者第二次发出“我儿”的称呼。在第二篇当中的称呼“我儿”之后呢，再接下来就可以说是请求。他说：“你若领受我的言语，存记我的命令。”下面所说的话就像是请求了，在这里则是说。不要忘记我的法则，你心要谨守我的诫命，那这就是命令句了。那么这是所罗门自己的话吗？是所罗门他给的法则和诫命吗？并不是的。所罗门在自己年老的时候的所作所为，恐怕都不一定能够作为别人的表率，更不要说是给人法则和命令了。所以这个命令和法则恐怕不是来自于所罗门的。我们只能说所罗门作为神的代言人来讲这些话。神有给人法则，神也给人命诫命。在这里我们只能说，在律法时代，箴言这里所指的、所代表的就是律法。用智慧的言语来劝诫人，把遵守律法和诫命的好处，以及不遵守律法和诫命的坏处都讲出来，盼望人用智慧来做对的选择。神所赐给人的，那就是长久的日子，生命的年数加给人。要注意到，不论那日子有多长，年数有多少年，那都不会是无穷无尽的，也就是说，那只是有长寿，而并非是永生。因为靠遵守命令和依循法则，那只是基本而已，并不值得永生。另外，还有加给这样的人的，那就是平安。要知道，有长寿有平安，那真是世上的人都想要的。神有能力赏赐生命给人，也有能力保护人，而人所要做的就是守这些规条和律法。那么，对于我们可以说，人就是能和神彼此相安无事，至少是不与神为敌的。是的，律法只不过是神对于人的最低要求而已，是要人不要去彼此找麻烦，不去害人，也不要去激怒神。神真正喜悦的呢，则是要有慈爱和诚实。人要怎么样能够把慈爱和诚实系在自己的颈项上，刻在自己的心板上呢？这里所说的当然不是将这些字刻写下来做成项链，或是有吊坠佩戴在胸前。神向人所要的呢，就是要人把这些特质内化到人的生命当中去。那光是守律法和诫命，能够将慈爱和诚实内化到人的生命当中去吗？当然不行。我们就算是每时每刻口中念的慈爱诚实，那也不能将这些特质变为自己的生命本质。所以在律法时代，就算是先知来宣讲神的话语，也并没有给人一条只是明白的可行之道，没有一条好的可行之道，但是却有奖励的应许。这里就说，你若对人慈爱诚实，那你就在神和人的面前蒙恩宠，有聪明。那到底是什么样的恩宠呢？其实并没有什么清楚的应许，或许就像。是所罗门那样成为神所喜悦的王，他一生没有遭到什么灾害，多有享受，做事也多是顺利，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应许了。那神真的没有给人一条可以找到慈爱和诚实的生命之路吗？其实啊，神早就将慈爱和诚实放在人的里面了，在人被造的时候便有，或许在出生之时，牙牙学语之后。还都有的，只是人在世界的教导底下就慢慢变坏了，慈爱的心就硬化了，诚实也都被破坏了。我们要靠自己的力量修复自己的心是很难的，一旦学会说谎，也很难再返回诚实。只有神的应许在前面引导，也好像不够，所幸神还是看顾我们，他也将圣灵赐给我们，在旧约时代。也有圣灵赐给少数人，在新约时代，那就是赐给凡信靠基督的人。
让人靠着圣灵可以结出果子来。圣灵的果子当中就有恩慈、良善、信实等的特质，靠着这些，我们就可以蒙神的恩宠。感谢赞美我们的主，阿门。